4月21号有大财、大喜、大运，运势大发大吉的生肖。生肖马，生肖马心地单纯善良，对人亲切。生肖马命中有德西贵人相助，4月21号他们运势旺盛无比，可以说是喜气洋洋，同时又有贵人星镇守庇佑，横财运旺盛无比，喜得横财中大奖，升职加薪，其身边有财神相助，贵人如云，事业如火般发展，财运蒸蒸日上，横财如雨。生肖鼠，生肖鼠之前的生活多有不顺，甚是平淡，4月21号他们财运冲天，行大运赚大钱，喜运横生，财运转旺，还有横财大发之喜，生活到处都有惊喜。另外，生肖鼠的人事业运旺，在家以自身努力，因此非常容易得到老板的重视，未来赚得丰厚家产，易受人提拔。生肖兔，生肖兔的人凡事不服输，做事通常很自信，自我意识强烈，有远大目标，个性坦率，有领导才能有强运势，4月21号发横财中大奖，贵人相助，事业蒸蒸日上，热情奔放的属兔人在今年可以说是风生水起，运气不错，出门在外容易遇贵人，横财降临在他们身上，得财神庇佑，菩萨眷顾，发横财中大奖，大发特发，收获也是满满当当的，一切顺顺当当，平平安安把横财喜事接回家。4月21号、22号两天，偏财滚滚而来的生肖。生肖狗，太岁偏离。在今年中受到太岁的干扰，在过去的几个月中，生肖狗的运势走入低谷，他们付出的努力很多，收到的回报很少，不过属狗的朋友却能保持踏实的心态，专心致志地做好手头的工作。在生肖狗的坚持下，4月21号、22号两天，他们逐渐获得转运的机会，尤其在流月交替之前，太岁对生肖狗的影响减弱，让他们迎来财运逆袭的时机，偏财运滚滚而来，大把横财入账，让属狗的朋友有望过上大富大贵的生活。生肖马，积极主动，有旺盛的精力，做事积极主动，有干劲的生肖马总能够活跃在工作岗位上，用自己的一腔热情做好本职工作的同时，也能够赢得同事们的认可以及领导的重视。4月21号、22号两天，生肖马偏向稳健，同时还能利用自己人际上的优势，在工作之外带来财运，他们积极地追求财帛上的提升，偏财滚滚而来，也将能够达成所愿，将富贵把握住。生肖虎，果断决绝。在四月结束之前，生肖虎自我调整，4月21点22两天用最好的状态把握一波偏财到来的机会，他们果断地做出决策，不仅能够在事业上赢得开拓新领域的机会，还能在生活中广接贵人，带来偏财上的机缘。属虎的朋友在职场上表现出色，事半功倍，获得老板赞赏的同时，还能够借助六亲贵人相帮，获得生活中的偏财，从而两财大旺，生活富足。生肖兔，勤恳生财。逐渐在职场上站稳脚跟后，生肖兔发挥自己的聪明才智，将自己的工作做得井井有条，还能在闲暇之时主动帮助同事，他们在团队中发挥住举足轻重的作用，也为自己争取升职加薪的机会。尤其在生活之中，生肖兔勤勤恳恳，待人和善，他们用自己的优良品质赢得财神的瞩目，走到哪里都能结识贵人，也能有效开拓自身的财运。4月21号、22号两天偏财运滚滚而来，从而生财无数。生肖龙，属龙人在4月21日的运势很棒，尤其在偏财运上更是无人能及，会有意外财运降临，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或许是之前的业务回报，也可能是对你最近表现的鼓励和支持。这天属龙人的财运如日中天，
出门都能遇上发财的好机会，赚个金银满屋，过上富裕的生活。生肖牛，属牛人勤劳踏实，很能干，却时常会有不成比例的收获，没有得到他们应有付出的那份。4月21日，属牛人出门献喜，得遇贵人，能争取到更多的利益，得到令人瞩目的成果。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属牛人在这天财源滚滚，努力就会有丰厚的回报，他们赚钱多多，金银塞满屋，大富大贵不成问题。生肖兔，属兔人在4月21日这天财运很好，会有惊喜和好运降临，正财和横财都很旺，事业上一片大好，自然钱财不断。这天属兔人干劲十足，努力上进，生活也会给他们更多的回报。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属兔人头献喜，生活富裕安康，赚得盆满钵满，家中金银堆成山，富贵满门。生肖马，生肖马的人在4月21日开心的事情真的会数都数不清，他们本身就是很乐观的人，凡事都不喜欢计较，也不喜欢勉强自己做不开心的事情，加上最近他们的运气很不错，紫气东来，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横财运旺旺来，开心的事情更是一件接着一件，好消息一个接着一个，数不胜数。生肖鼠，属鼠的人在4月21日有五行金生水之局，凭借好运，有望告别之前阵子求财不顺、赚钱受阻的状况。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好运双双进门，在这天财运爆发，随便花，此番好运还会带来事业上的突破。另外，生肖鼠之人工作中十分勤奋努力，易得领导赏识，往后广结善缘，多贵人相助，喜事多现。生肖狗，生肖属狗的人4月21日一切霉运备运都给你们说拜拜，说再见，因此你们可以昂首阔步追寻属于自己的财富，你们的穷日子终于过完了，福气进家门，喜气洋洋，济公送你横财千万，对你们会格外关照，为你们打开人生幸福的大门，所以生肖属狗的人必定鸿运当头，一波接着一波好运向你们靠拢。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喜鹊门前叫，贵人相助的生肖。生肖鸡，属鸡的人独特的气质是与生俱来的，仿佛如有神助，4月下旬遇贵人接横财，好运来袭势不可挡，一夜暴富，数钱手软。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接下来将迎来新的富贵，富贵连连，好运不断，接二连三，有好运气，横财不断，正财还特别强，升职加薪，发财运势旺。生肖虎，属虎的人财帛宫有红喜和红霞两大吉星相助，喜事多，横财来，尤其在事业上的进展，不管是男人还是女人，都是天生的富贵命，财运喜人，有福，有钱，有贵人，大发特发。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好，好运来袭，势不可挡，一夜暴富，好事也是一桩接一桩的到来，赚得盆满钵满。生肖狗，在十二生肖中是最为勤劳的一位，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迎来横财大运，日进账百万，金库爆满，财运亨通如貔貅，能带旺家运，事业腾飞。同时，社会资源更丰富的条件下，反而成功机遇越大，未来必会形势一片大好，财富增长，日子舒服。生肖蛇，生肖属蛇的朋友福气满盈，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福旺命好，财运亨通，有钱有权，喜事不间断，好运不断，注定事业有成，可以多出去走走，有望中头奖，一夜暴富，横财致富，属蛇人摇身成土豪，越接近月底财运越好，属蛇人喜上眉梢，望好好把握机会，必定生活富裕，家门兴旺。
生肖兔。属兔的人天生富贵命格，日子自然过得快快乐乐。4月22号、23号、24号喜事马上到家，横财不断，大奖连中，数钱手软，财神会去你们家做客，给你带来财运，让你走运发横财致富。希望属兔朋友抓住机遇向前冲，你不会一直缺钱，从这一次之后你就会体会到有钱是一种什么快乐，赶快来接财，传递好运吧。